Hi， 大家好，我是 Chilton， 现在是早上4:30，为什么倒塌这么早我就出来呢？因为要去 New Jersey 钓鱼，我等等再拍一些钓鱼的片段给大家看，我现在要合阵先啊。I get one. Oh, wow. Whoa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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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on't slap my face. Whoa. Okay, thank you for your experience. I'm trying to figure out how he's hooked. One escaped. Okay, I got it. Oh, you had two on there? Yeah. Thank you. Yep. 现在呢是下午1:00，我在船舱里休息。有几个人在船舱里面，因为晕船浪已经透了几个钟了，而我就没有晕船浪，我是晕鱼浪。因为鱼呢在大西洋刚刚钓出来超级新鲜，但都超级腥超级臭，臭到我连食硬的胃口都没有，臭到我几乎想呕。46. 我从 New Jersey 出发，坐船到大西洋深海钓鱼。部船都几大下，大概有40个人，出海5个钟左右啦。其实今次是我第一次钓鱼，我觉得都好容易。一放个钩落去，好快就有鱼上钓啦。我哋4个人总共钓咗60几条 mackerel， 中文应该叫青鱼或者马鲛鱼。不过由于人同人之间都企得几埋，所以鱼丝线好容易同其他人嘅翘埋一齐，要用几多时间先解翻得开？呢个问题问得相当有水平，因为我开始都唔明，后嚟朋友话我知。在码头有很多部船都可以载人出海钓鱼，但每部船去的海域都不一样，钓的鱼都不同。有些钓的是石头鱼，有些钓的是鲈鱼，有些钓的是石斑鱼。我想是因为海底有门牌地址吧。绝对不会咯，因为实在太腥太臭了。开始钓到第一条的时候很兴奋，但大家越钓越多，
将鱼从鱼钩除出嚟嘅时候，啲鱼血会喷晒出嚟，仲腥过我以前去广州嘅街市。广大嘅热心观众就系我本人啦。啊